毛孩嘅健康同壽命同飲食習慣息息相關，點樣令佢哋食得科學又健康係每位家長最關心嘅課題。單一食物無法提供全部必需營養，需要多元化搭配同補充，先可以維持毛孩長遠健康。除咗日常飲食，適時補充專業營養品，能夠有效增強免疫力，預防常見疾病，減低長期病風險，甚至改善已有嘅健康問題。無論係心血管、關節、視力定係皮毛，為佢哋揀選合適嘅補充品就係最好嘅照顧。Innovital 專注寵物四大關鍵健康領域，包括心血管、關節、視力同皮膚毛髮，研發出4款頂級營養補充品，以科學配方提供全面滋養，實現由內到外嘅系統性守護，助領為愛寵建立完整嘅健康管理方案。第一款 Innovital Mole Pump 寵物護心胺，專為守護毛孩心血管健康而設，結合5大營養要素，有助維持血管彈性，促進血液循環，為心臟補充能量，同時支持心肌功能，提升活力同耐力。第二款 Innovital Mole Flex 寵物關節寶，專為支持關節健康同靈活度而設，提供完整營養支持，有助維持關節舒適，支持骨骼發展，令毛孩跑跳行動更自如。第三款 Innovital Mole Lumi 寵物明亮寶，專為呵護眼睛健康而設，嚴選9大功效成分，以黃金比例調配，具強效抗氧化力，有助清除自由基，減少淚痕，舒緩眼睛乾澀。第四款 Innovital Mole Dermacure 寵物膚立康，專為維持皮膚健康同毛髮亮澤而設，匯聚4種針對性關鍵營養成分，有助維持皮膚屏障，強化皮膚防護力，抵抗自由基，同時令毛髮保持光澤。Innovital 嘅寵物保健品可以從3個月齡開始食用，建議根據體重每日定量餵食，持續補充，讓毛孩日常活動更靈活、更有活力，享受健康快樂生活。為毛孩挑選營養品，既係一門學問，亦係每位家長嘅責任與愛心體現。守護佢哋嘅健康，需要細心呵護同長期投入。從日常飲食到營養補充，每一個選擇都承載住你對佢哋嘅關愛。想了解更多產品嘅詳細資訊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查詢。